那我现在如果要测试的话，就是现在是22分嘛，22分 OK 上22分，等下从22分从23开始抓好了，大概从，反正就是从我们上次有2节嘛，2阿法，2贝塔。大概要读多久时间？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不刚好没有呢 ？OK。我主要看他的22分，看他不出来的。22分开，22分5，22分32那里的。不刚好。